这样子。有一次你买香菜，怎么没有吃到香菜？有吗？有啊，有一次我看你跟你吃香菜，我买一碗没有出yung一碗的时候没有出档的吗？没有用到那个吗？因为我有放在那个玉米，没有用到那个香菜。要去买是吗？你看哪里啊？米血。好闷哦，用杯子的。用杯。后生嘛。当然学校。我就买西皮。咸酥鸡。小浪。看人多少？100。50块呀。先给你。8张好难啊。
Namo. Tao. Imi.